下面为大家介绍一下扬子102的吸尘器安装说明。第一步到货，打开桶扣，取出桶内配件。第二步需要找到机头的出风口，使用消音器插入出风口，往右拧紧即可。第三步，机器放置到底，插入万向轮，4个万向轮插到底即可。然后可以机器扶正，扶正之后找到吸风软管，找到桶深处吸风口，软管短接头插入吸风口，插到底，往右扣住即可。现在的话可以接扁吸嘴，地板刷以及除螨刷。配置的话以您拍下为主。如果需要额外加长的情况下，会有两种材质的伸缩管。第一种金属材质，找到软管长接头，插入伸缩管尾部，插紧，推住黑色按钮即可伸缩。金属管另一端吸风端可以连接扁吸嘴，可以连接地板刷，手持即可使用。同样，除螨刷也是可以插入金属管的另一端，使用即可。第二种，塑料接管，找到两头突出点，一头突出点和另一头的突出点，突出点插入细孔，插紧，吸风口末端插入塑料软管。塑料软管和金属软管同理，材质不同。塑料软管也是加长软管，可以使用扁吸嘴、除螨刷、多功能地板刷。接好配件之后，只需电源线插入插座，打开机器电源开关即可正常使用。如需吹风功能的情况下，首先往左拧下吸风软管，找到机器的消音器位置，往左拧下消音器，软管短接头插入机器出风口，打开开关即可吹风。